车上了年纪就会有这样那样的各种异响，有些异响我们可能就解决不了了，例如这个仪表台的这些松动问题。但像是皮带还有这个车窗的一些杂音，这些问题我们是可以自己解决的。临近双11，我就在某东买了3瓶润滑剂，品牌大家都非常熟悉了 ，WD-40。这也不是做广告，纯粹是分享一下自己修车的一些小心得。这3瓶产品的价格其实就真心不贵了，如果算上优惠的话，也就是几十块钱一瓶，3瓶加起来也就是100块钱出头一点吧，还算是挺便宜的。而且这个产品的话，我们完全可以自己 DIY 去使用，这个难度是非常低的。第一瓶大家也非常熟悉了，这个就是 WD-40 非常经典的一个润滑剂啊。例如我们像这个螺丝有一些生锈的话，拧不开的话，可以用这个。那第2瓶的话就是这个车窗的润滑剂，对，是用在这个门边上的。然后第3款的话，它显示呢是叫做高效稀释的润滑剂啊，这里有个名字啊，高效稀释润滑剂。上面显示的话是没有跟车有关系的，但事实上这瓶东西是非常适合润滑车辆的皮带的，可以减缓它的老化，可以消除这个异响。OK， 废话不多说，我们现在就试一试我现在的老奥拓在没有使用这个橡胶润滑剂的情况下，它的皮带是什么声音。大家注意听这个声音啊。看到了吗？在启动那一刹的话，会有很明显的这个皮带声音。事实上，我这台车的皮带和皮带轮之前已经是更换过的全新的正常配件了，但是可能是因为车的年份老了，所以还是会有各种这样那样的杂声，很难去消除。包括我现在其实踩油门的话，它有的时候也会有这个皮带的声音。那我们打开这个空调，有的时候也会有异响的。我先打开这个哈，在施工的时候最好就是车辆打着火，因为这个皮带是可以运转，那我们喷涂的话就会更均匀一些哈。我们可以看到旁边是有一根管的，这根管千万不要弄丢，因为我们喷的时候每次都要用上这个管，才不会喷到旁边都是。那这个部位就是几个皮带的位置了。OK， 现在是已经插好了这条管子，接着。听到了吗？大家听到这个声音了吗？很大，对不对？A few moments later， 你看整个皮带的声音就 OK 了，没问题了。喷完以后，这个效果还是挺明显的。现在这个车的皮带杂音马上就消失掉了。事实上，它会对这个皮带有一个滋润的作用，让这个皮带和皮带轮保持一个更好的这个贴合，避免出现这个杂音的。接下来试的就是这个车窗润滑剂了，那也是很简单，用上这个黄色的管，那我们可以喷在这个导槽上面，对，也不需要喷太多，稍微喷一点就 OK 了，这样就可以避免它出现杂音的，特别是对于电动车窗啊，电动车窗是很有用的。那这一罐东西的话，它也是适合天窗使用的，对，用起来非常简便。其实我在 4S 店之前呢，就出现过这个车窗有异响，当然不是我这辆车啊，是其他的电动车窗的车出现过异响。那当时 4S 店收费的话就是50块钱一次，那我就看着它就是喷这类型的东西的，一次50块。那其实50块钱我们已经买一大罐了，一罐都不需要50块，所以这么算下来的话，直接自己买就 OK 了。大家看完我刚刚的施工啊，是不是感觉上非常容易，非常的简便啊？其实这2款产品的话，它也同样适合于我们车辆的底盘的。像黑色这一支的话，就用在这个橡胶件上面，可以保证那些球头啊，还有橡胶一些配件的那些滋润。我们打起方向来的话，也会更顺一些，少一些杂音。那右边这一款 WD-40 呢，就适合用在底盘件的一些螺丝，还有一些摆臂件的防锈上面的。操作也很简单啦，如果我们下次换轮胎，把车升起来的时候，自己带上2瓶这个东西，喷一喷就搞定了。